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科技小帮的视频。今天想要给大家开个箱，这个呢是在小米有品入的一个桌面加湿器。因为这个冬天来了，气候非常的干燥，大家在办公室的时候呢，就是有很多朋友会买一个这样的一个加湿器，增加空气的湿度。今天呢我们就来开个箱啊，这个桌面加湿器体积呢是非常小的，就比较适合在那个办公桌啊或者是小书房使用。打开啊。这里面有一个，这是一个 Type C 的充电线，然后这里有一根这个应该是吸水用的这样的一个棉棒。我们看一下说明书啊，这里面它是一个棉棒的话是可以更换的设计，然后把它拿出来，哇，这个就是这个加湿器，这里有一个开关。然后这里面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底部，可以容纳320毫升的水。先把它拧开啊，走得非常紧。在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，它这里面是有一根棉棒的，这样的一根棉棒，这样可以把水吸上去啊，把水吸上去。然后把它装好，下面我们来装一点水进来，然后看一下它实际的加湿的效果怎么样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小王已经在这个加湿器里面灌上了水啊，灌上了那个自来水，用自来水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用这个电源线连接一个这个移动电源，当然你插在那个电脑的 USB 口都是可以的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按一下前面的这个开关，这个时候呢它就开始工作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个顶部的话就开始出现这个水雾啊，然后呢它这个加湿器里面的夜灯也亮起来了，再点击一下就关闭了。如果只想开启这个夜灯模式的话，就长按这个按钮。这个时候呢，它就开启这个夜灯的模式，但是呢，它这个上面不会有这个雾化出来，然后再长按就可以关闭了。它整体的视觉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很好看。然后的话，放在办公室里面又可以增加空气的湿度。好了，这个桌面空气加湿器呢，简单的开箱和测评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了。我们下一期的视频再见。